虽然是码头，有各种 ferry ride， fish market without the fish and without the market。我以为它是一个公园，然后有 Beatles 的雕像还是什么，结果原来是酱爆。这一赛也是草莓，就是看很多船。So I'm out from the miniature wonderland. And 我现在走去做一个 walking tour， free walking tour at 2 p.m. 现在经过这边，今天天气超好。We made it just in time for the free tour.这边是码头，有各种 ferry ride. Turns out this is the English group, and that is the German group.这边上面很多 beach club， 然后这些旗是那些 shipping company 的 flag。Fish market without the fish and without the market。There will only be a fish market on Sunday。This is St. Pauli Church, the oldest church constructed around here. Yeah, so 现在我们停在一个便利店，给他们去买一点水喝。但我没有要买啊，水在外面等。So 这一区应该是这个城市比较红灯区一点的地方，就是很多喝醉酒的人啊、贩毒的人之类的，然后超级多人在抽烟。虽然抽烟是哪里都看到啊 ，But yeah， 这边很多自言自语的人。就是不管他们是喝醉了还是 high on drugs， 哎呀，要不是跟托的话，我应该不会来自己来这种地方。Yeah. 所以说这边是这城市的红灯区 ，entertainment area。那个吧那边写 the first bar of St. Pauli， 因为过了那个吧就是 St. Pauli， 然后这边就不是了。然后那个 sign 呢，另外一边是写 The Last Bar of St. Pauli。Hey, this is the Beatles Platz。我以为它是一个公园，然后有 Beatles 的雕像还是什么，结果原来是酱爆。It's another church.First Catholic church to be constructed on Protestant lands after 30 years. Vida started their career right over there. It's called Indra Ab, so you see the board, right? And this church plays the Beatles songs. Indra, you read that? That's Indra. Now Indra was not any club. You see that they're not the main band. And that's understood because nobody knew them in 1960. They're filling up.The main act, which is Rory Strong and the Hurricane, his Hurricanes. These were another band from Liverpool, right? That tells you about how crucial this was as a music venue, but also in terms of what it did in the 1960s youth movement, too. This used to be Tang Ren Jie. The only board I see Chinese in Hamburg. Yeah, and 这边有他们一些人的名。这边也是红灯区。Yeah,
So 那边有一个挡着的街，就是 where sex workers work, and women and children are not allowed. So yeah, 我们没有得进去 ，but yeah, 它就是一条特别的街。这个 police station 在红灯区那边 ，and they have a certificate. 哎，然后好像是很多拍戏用的地方。So, 刚才那个 walking tour 就完了啊，然后我现在打算去海边，因为今天天气超好的。然后现在坐巴士，这边还是公共交通要戴口罩，然后我一个月都没有戴口罩，有点不习惯。然后其实他们要戴口罩是有一定的 like 什么 FFP2， 就是有一定的标准的，可是我没有买到那个口罩啊，然后我就戴着这个，应该没有人会抓我光。哎呀，我现在要去海边了。主要是今天天气超好啊，而且明天其实我是下午3:30的 bus 回阿呼萨，可是明天天气预报讲100%会下雨，所以我决定今天先走完所有可以走的景点，明天应该会下雨啊。So yeah, 这个海滩叫 Alpstrand， 然后是一个很长的海滩，我应该会走到找到没有什么人的地方才坐下来休息。这里一个超大块的石头，虽然我不知道它有什么作用，还是它很出名还是什么，我本来要拍照，可是这三个人在那边很久都不要走，算了吧，超治愈的听那海浪声。我不懂这石头什么寓意，摸一下可能是什么好运、啊，这个沙滩呢是一个很长很长的沙滩，然后这边叫 Alpstrand， 再走去前面是我忘记叫什么名了， but yeah， 应该是个10多 km 的沙滩，然后可以看到那些船在那边。而且人不是很多啊，所以蛮舒服的。我讲错了，不是人不多，是我还没有走到人多的地方，前面这边人蛮多的。然后这个人很嗨的在他的船里面播音乐，所以啊，我现在要去再走远一点，再找没有什么人的地方。可是我通常没有什么人的地方就是没有很美啊，所以是这样啊，很多人呢，很多人坐在这边 chill， 带小孩子啊，带狗啊，超爽的。然后今天天气又不是讲很冷，还有太阳。哦，前面那边更加多人。好吧，我觉得我就待在这里 chill 一下。OK， 我找到一个没有什么人的地方，来这里 chill 一下，应该是要日落了啦。他停在我面前给我拍他。Hello。来哦来哦。这只狗也来。
来做我的 model。 Hello， 转身一下，哇，真的转了。 这边有一点郊外了啊，所以屋子特别大间。然后我现在要走去 bus stop， 然后搭 bus 回去 main train station meet 那个 auntie，然后打算一起吃晚餐。现在已经差不多6:30了。 我到这个 Hauptbahnhof 了，那个 auntie 在那边。Oh, this Hauptbahnhof looks huge. Yeah. Okay, so we're gonna go catch the U-Bahn. <笑>超级多人。很久没有搭 U 班的感觉啊，真熟悉，以前在别那时候每天搭。Okay, dinner spot， 这个 Underdogs， 看小红书很多人叫它出名，应该是吃香肠的。Okay, so I got this apple, cherry and elderflower drink. Hopefully it's good. This thing is €2.6. Okay, 出来玩要舍得. Wow, this is fish and chips. And this is It's a really big portion though. 吃饱了，然后 我的那个 fish and chips 又太大份，所以我会打包啊。然后我不懂我几时才会吃啊，可能明天，不懂早餐还是午餐吧。So yeah, I said bye to the auntie， 然后我自己来这个 Alp Philharmonic， 这是一个很特别的建筑物啊。然后其实应该白天来了，可是今天没有时间了。然后明天应该是会下雨啊，所以我觉得来也不值得，所以现在来啊，反正它入场是 free 的。 It's supposed to be a concert hall， 可是我只是想进去看看吧，没有打算看 concert， 因为它里面有个 plaza， 应该是蛮特别的。我觉得 camera 肯定看不到我眼睛看到的东西，可是那边的灯蛮美一下。这一下 building， 虽然现在晚上啊，什么都看不到。哎呀，我去看一下。现在超大风啊，很冷，今天一整天都没有。 都蛮温一下，我觉得不是温就是没有很冷哦。反正现在12度，然后又很大风，所以幸好我刚才在海边的时候没有很冷。因为刚才还有太阳，现在晚上啊就比较冷。啊，那其实我很累啊，可是这地方想来啊，来了现在回去再睡。 So，拿了我的 free ticket， 那现在要进去啊。这个 ticket 是如果你上网定时间的话，要给2块 euro， 可是就 guarantee 你一定那个时间可以进哦。然后如果现场买的话，就是 free。就是一个长长的 escalator。 刚才 escalator 感觉坐了3分钟，然后这个又是另外一个 escalator， 然后前面又有楼梯，哎，好累。哎，上到来就是一个空空的，然后那边是 concert hall， 这边应该也是 concert hall， 然后就有这种外面看风景的地方，可是外面很冷，哎，想出去了。
尴尬，我不能这样出去。哦，是这里。啊，走出来就看到越紧张啦。虽然我电话拍到没有肉眼看的好看 ，but not bad。So basically 它就是一个四面八方可以看风景的地方，然后这边这一 side 就看到海啊，啊这边条河，这里面应该是它的这种 restaurant 还是 lounge 还是什么，看起来超高级。这里面有 bar， 这一 side 应该是夜景最美的，就是海这边。为什么这个东西挡着我？啊，我觉得你听到那个风，很冷。而且我电话应该也拍不到我看到的东西啊，所以这样啊。这一晒也是草莓，就是看很多船。可是我现在被吹走了，所以我等一下要走啊，太冷了。Yeah, so 它的外面应该长这样，就是一个很美的 building， 可是现在晚上什么都拍不到。So 现在差不多晚上九点，然后我现在就走着回去我的 hostel 啦。虽然我今天有 public transport pass， 可是我找了一下路线不是很顺啊，就是大巴士转来转去要25分钟，跟我走路一样。这样我宁愿走了，虽然现在有点冷。But 今天是在 Hamburg 最后一个晚上啊，所以去走啊。虽然也没有什么风景好看的。所以啊，我现在要回去我的 hostel， 然后冲凉睡觉啊。今天真的超累的。So 就这样啊，明天没有什么 plan。早上我忘记九点还是十点之前要 check out hostel， 然后下午3:30的 bus。应该是在市中心逛了几下就走了。So, 今天就这样啊。See you tomorrow. Bye bye.这条街就在那 hostel 外面，超级潮。哎，最后一晚了，最后一晚了，今天很累，应该不管几潮，睡也糟糕。